土耳其王炸，5月8号，土耳其国防部一拍桌子，豪掷千金，正式官宣跟土耳其航空航天工業公司 TAI 簽署了量產合同，砸下重金，一口气訂購20架可汗 Block 1戰鬥機。更絕的是，土耳其總統埃爾多安還拍着胸脯向全世界保證，2028年開始交付，3年之內全部交完。我們的可汗戰機啊，那可是拳打 F-35，腳踢蘇57的曠世神作，直接封神中東航空霸主。這話一出啊，希臘驚出一身冷汗，美國一臉懵逼，造過6代機的你啊，直接笑了。一個連3代機都沒吃透，航發100%靠进口，近地試驗都敢跳過，原型機試飛2年只飛2次的國家，突然造出重型5代機，還能出口100億，稱霸中東。這事兒符合物理規律嗎？符合工業邏輯嗎？道德經有云：起者不立，跨者不行，自見者不明，自是者不彰。啥意思？踮着腳站不穩，步子跨太大，容易扯着蛋。可咱們的土耳其總統埃爾多安顯然没读過老子。2024年2月，可汗的 P0 號原型機連近地試驗都沒做完，就趕鴨子上架實施了首飛。這就好比一個毛坯房，地基剛打好，承重牆還沒測呢，開發商直接敲鑼打鼓邀請業主入住了。我是不愛放大招，歡迎來到老友記。既然土耳其號稱它能拳打 F-35，腳踢蘇57，那咱呀就得拿着放大鏡好好審視一下這台機器的物理體檢報告。土耳其官方給可汗列出來 PPT 數據啊，單看指標，那確實是秦始皇摸電門，贏麻了。土耳其與君主統治者，2016年啟動研發，2024年2月首飛，雙發重型5代機，對標美國 F-22、中國殲20，官方宣傳全球第4款重型5代機。參數如下：第一，基本尺寸，機長21米，翼展14米，機高6米，機翼面積60平米，最大起飛重量27.2噸。雙發雙垂尾常規布局，外形神似 F-22。第二，核心性能，最大速度1.8至2馬赫，實用升限17000米，作戰半徑600海里，大約1100公里，最大過載9噸，具備超音速巡航能力，隱身性能對標 F-22， RCS 大約0.0001平米，國產率85%，號稱土耳其全自主研發，核心技術100%掌控。第三，動力系統，現役發動機，美國 F110GE 129渦扇發動機，單台推力13噸，雙發總推力26噸。而自研發動機呢 ，TF35000 推力158千牛，大約16噸，號稱超越美國 F-22的 F119發動機156千牛，全球頂尖航發。第四，航電武器，雷達，國產 IRFS。有源相控陣雷達，發射接收元件數量是 F-22雷達的2倍，探測距離400公里。隱身方面呢，多平面設計，加萊特進氣道加國產隱身塗層 ，RCS 約等於0.0001平米，比肩 F-22。彈倉，內部彈倉4枚加機身側彈倉4枚，共8枚導彈，翼下4個掛點，可掛空空、空地反輻射導彈，全能作戰。單看這組數據，是不是覺得有模有樣？官方甚至喊出國產率高達85%，核心技術100%掌控。但是咱們中國古人講得好，圖善不足以為政，圖法不能以自行。光有漂亮的數據跟指標是沒用的，你得有落實的底層產業鏈支撐呢。大招呀，帶大家用刁鑽的專業視角去穿透這份體檢報告，你就會發現它隱藏的致命死穴。第一，尺寸重量虛胖嚴重，結構強度拉垮，21米的機長，27.2噸的起飛重量，看着跟 F-22、殲20差不多，但實際上這是典型的虛胖。2024年2月 P0 號原型機趕鴨子首飛以後，立馬暴露了致命的結構設計缺陷。座艙蓋打補丁，一體成型座艙蓋強度根本不夠，高空高速下隨時可能解體。土耳其工程師沒辦法呀，緊急在座艙蓋上加了一圈外部加強筋。造過5代機的你都知道，5代機講究的是表面絕對光滑，土耳其直接給它帶了個鐵箍，1秒變身3代半，修車、復拼、裝車，隱身性能當場報廢，起落架加粗，原本設計單插式起落降根本撐不住27噸的機身重量，落地就得散架，
土耳其連夜改成雙插式，這相當于啥？相当于一小伙子走路腿軟，結果呢被迫拄了個拐。這說明啥？說明土耳其的基本機體結構多次反攻，他們連最基本的靜力試驗跟氣動外形都沒吃透，純粹是為了政治獻禮強行拼湊。第二，動力系統方面，美國斷供，自研畫餅，這是可汗最大的死穴。目前的可汗用的是老美施捨的 F110GE129渦扇發動機，結果去年2025年9月，美國因為土耳其買了俄羅斯的 S400，正式宣布發動機徹底斷供。目前土耳其手裡的 F110庫存只有可憐的6台，連後續的幾架原型機用來試飛都不夠，用完直接趴窩。為了挽回面子，土耳其在撒哈展會上緊急推出了代號為 TF35000的國產發動機項目，宣稱推力高達158千牛，號稱全面超越美國的 F22的 F119發動機156千牛。現代航空發動機是工業皇冠上的明珠，目前被中美俄英法5國壟斷。我們研發渦扇15經歷了多少代人黑髮變白髮的日夜攻關？土耳其一個連3代航發都沒玩明白的國家，想用10年的時間跨越別人50年的鴻溝，難度比渦扇15還要高10倍。一句話，現在的可汗是有聲無息的廢鐵。第三，航電與隱身方面，國產率85%的驚天騙局。土耳其號稱 AESA 雷達發射接收元件數量是 F22的2倍，探測距離400公里。實際上呢，這個雷達芯片跟收發組件100%依賴歐洲進口，實際探測距離只有可憐的150公里，性能不及 F22的1/3。所謂的國產率85%，全是水分。他們把外殼、線纜、螺絲、電圈、地毯跟飛行員皮鞋都算成了國產，而發動機、雷達芯片、航電核心架構、彈射座椅、飛控系統、核心部件90%全部靠進口。至於隱身，由於其劣質的國產隱身塗層跟千瘡百孔的修補結構，其實它的實際雷達反射面積 RCS 大約是0.5平米，而 F22呢，人家是真正的0.0001平米，兩者的隱身性能差了整整5000倍。在現代高端防空雷達面前，可汗的隱身基本上等於在黑夜裡打手電筒，裸奔。再說說第4個，性能與武器，超音速巡航是彌天大謊。官方宣稱最大速度2馬赫，可以超音速巡航。我來告訴你們真相，1.8馬赫是它無外掛、不帶武器、輕載極限速度。一旦帶上彈藥，最大速度直接跌到1.5馬赫。由於 F110發動機推力不足，自研航發又還沒影兒，可汗連1.5馬赫的超音速巡航都難以做到，更別提 F22那標誌的1.7馬赫不點火超巡。所謂的600海里作戰半徑是內油極限，帶彈作戰半徑僅400海里。大約740公里，比 F35的1500公里差了一半，妥妥的短腿機場守衛者。彈艙內只能掛載土耳其自研的有損跟灰背損導彈，性能落後美國 AIM-120跟我們的霹靂15整整一代。想要掛重型武器就必須走腋下掛點，而一旦外掛，隱身設計相當於白忙活，瞬間淪為3代機。看完這些總結下來，可汗到底是個啥？重型機身加3代航發加拼湊航電加劣質隱身加落後武器，它就是一塊注水肉，紙面數據全是泡沫，真機拉出來溜溜，連韓國思密達那架不帶內埋彈艙的4代半 KF-21都打不過，更別說跟 F35、蘇57、殲20過招。孫子兵法講，兵者詭道也，故能而示之不能，用而示之不用。土耳其把詭道用到了極致，參數全靠吹，真機全靠湊。騙得了外行，但騙不了懂行的你。這問題來了，為什麼土耳其必須賭可汗？這裡才是真正的重點。兄弟們，可汗不是簡單的軍工項目，它是國運豪賭。為什麼呢？因為土耳其現在特別焦慮，這種焦慮叫什麼？中等強國焦慮症。什麼意思？就是說有一定實力，有地區影響力，有工業基礎，但永遠摸不到真正的大國門檻。而最扎心的就是土耳其原本是 F35項目參與國，結果呢，因為買了俄羅斯的 S400，美國直接踢出群聊。這件事對土耳其刺激特別大，因為他突然發現國防命脈在別人手裡，你想升級得美國點頭，你想買飛機得美國同意，你敢不聽話，美國直接斷供。於是埃爾多安悟了，他意識到
沒有自己的五代機啊，土耳其永遠只是二流國家。所以呢，可汗的真正意義是什麼？不是戰鬥機，而是強國入場券。那麼希臘為什麼最慌？因為希臘已經買了 F-35。兄弟們，土耳其跟希臘那真是祖傳世仇啊！雙方幾十年一直瘋狂軍備競賽，你買 F-16，我也買；你升級雷達，我也升級；你買陣風，我就想辦法搞台風。結果現在呢，希臘掏出了 F-35，這下直接把土耳其打破防。因為现代空戰最可怕的事情是什麼？不是打不過，而是你根本就看不見敵人。這就不得不提一下印巴武器空戰，妥妥的教科書。F-35最大的恐怖不是機動，而是信息化。你還在雷達裡找目標，人家早就通過數據鏈鎖定你，你還想着怎麼起飛呢？人家的導彈已經在路上。於是土耳其徹底急了，因為2028年希臘 F-35開始交付，如果可汗再不出來，愛琴海控制權直接就沒了。所以你現在知道為什麼土耳其明知道技術不成熟，還要硬着頭皮上，因為他沒時間了。說回可汗最致命的問題，工業體系不夠，這裡也是普通人根本看不到的深層邏輯。很多人以為五代機嘛，不就是高級飛機？錯，五代機本質上是什麼？工業文明壓縮包，它背後需要什麼？高溫合金、精密機床、工業軟件、芯片、雷達、複合材料、控制系統、冶金工業、航空電子。最可怕的是，這些東西必須同時成熟，缺一個都不行。所以為什麼全世界真正能獨立玩五代機的國家屈指可數？因為這不是造飛機，這是工業文明的終極考試。而土耳其現在的問題是，有野心，有一定基礎，但工業厚度不夠。尤其發動機這東西最殘酷，因為它不相信熱血。你喊口號沒用，你吹牛逼沒用，甚至你參數超美國也沒用。你的材料強度差一點，發動機葉片就敢給你直接融化。為什麼韓國 KF-21反而更聰明？這裡很多人沒意識到，韓國其實特別雞賊，人家沒想着一步登天。韓國搞 KF-21是個什麼思路？準五代，先量產，先掙錢，先形成產業鏈。韓國人特別懂，先活下來再談偉大。而土耳其現在屬於什麼？畢業論文還沒寫完，咱先辦畢業典禮。所以KF-21雖然經常被吐槽不夠五代，但人家至少靠譜。而可汗呢，現在還停留在未來可期。那麼這可汗為什麼讓全世界開始緊張？因為可汗真正意味着五代機時代開始擴散。以前五代機是誰玩？美國、中國、俄羅斯頂級玩家專屬。但現在呢，韓國 KF-21、日本 GCAP、歐洲 FCAS、土耳其可汗，越來越多國家開始意識到，未來你沒有隱身戰機，就等於沒有天空的話語權。這意味着什麼？未來全球軍備競賽會升級，而真正危險的不一定是可汗本身，而是越來越多國家開始嘗試低配五代機。未來五代機可能會像四代機一樣逐漸白菜化，這才是真正的大變化。說了這麼多人家可汗還有最大的反轉，他可能不會失敗。很多人現在嘲笑土耳其但我告訴你們，千萬別低估一個國家的野心。可汗大概率不會徹底成功，但也不會徹底失敗。它最可能的結局是什麼？縮水，變成準五代戰機，隱身縮水，性能縮水，發動機縮水，航電縮水，但能飛能賣，能形成工業鏈。而這對於土耳其來說已經夠了。因為可汗的真正目的不是吊打 F-35，而是讓土耳其邁進五代機俱樂部，哪怕只是半隻腳。道德經有言：大方無語，大器晚成，大音希聲。真正的國之重器從來不是急於一時的獻禮工程，更不是 PPT 上天花亂墜的參數泡沫，而是數十年深耕細作、厚積薄發的工業沉澱，是一代又一代科研人腳踏實地的攻堅克難。回看土耳其可汗戰機這場轟轟烈烈的軍工狂歡，我們終於讀懂了它的全部真相。它沒有官方吹噓的那種神乎其神，做不到全打 F-35、腳踢蘇57。所謂的頂配參數、全域隱身、超巡碾壓，不過是地緣焦慮下的自我包裝，是中等強國急於突圍的輿論造勢。但大钊也想說，心急或許吃不了熱豆腐，但敢闖敢拼終能謀出路。PPT 造不出的完美五代機，但野心、堅持、迭代能造出一個國家的未來。而且大家一定要看懂這层普通人看不到的深層地缘殺局。
可汗戰機的生死博弈從來不是土耳其跟希臘的藍天之爭，更是土耳其跟以色列的中東霸主終極對決。目前的中東格局是伊朗、土耳其雙強制衡，互相牽制，彼此消耗，無形中幫土耳其分擔了絕大多數以色列的軍事壓力。可一旦未來美國、以色列徹底搞定伊朗，中東的抵抗軸心徹底崩塌，整個中東再無勢力能制衡以色列。到那個時候，以色列絕不會放任土耳其，你強任你強，縱容土耳其靠着可汗戰機坐穩中東霸主，蚕食中東地盤，收割伊斯蘭世界話語權。這絕非危言聳聽，以色列早已把土耳其定義為全新的中東威脅軸心，明確將埃爾多安列為重點制衡對手。對以色列而言，伊朗是眼前生存的威脅，而崛起的土耳其是長遠的霸权克星。伊朗負責硬刚正面，土耳其負責蚕食地緣，收攏人心，爭夺區域主導權，一直是以色列最忌惮的雙線牽制格局。一旦伊朗徹底倒下，以色列再無後顧之憂，會立刻調轉全部軍事、情報、外交火力，精準鎖死土耳其的崛起之路。屆時，土耳其面對的將不只是希臘 F-35的空域壓制，更是以色列加美國的雙面圍剿。土耳其擴張勢力、搶佔中東話語權、打造自主軍工霸權的所有布局，都會被以色列全方位針對、拆解、打壓。這也是土耳其不惜代價賭上國運也要逼出可汗戰機的終極底層邏輯。它根本不是為了跟風造5代機，而是為了在中東格局徹底洗牌前搶出一張保命、保霸權、保國運的終極底牌。左傳有言：居安思危，思則有備，有備無患。土耳其比誰都清楚，只是留給埃爾多安總統的時間真的不多。當2028年愛琴海上空響起希臘正牌 F-35的隱形轟鳴時，土耳其究竟是能靠可汗一飛沖天，還是抱着殘缺的 PPT 跌落神壇？咱們騎驢看唱本，走着瞧。我是不愛放大招，点讚關注，下期再見。